两个人个性上面的事情是真的非常的奥妙。有人说两个人的个性要互补了哈。其实如果你交往过个性跟你互补的人，你会知道你其实要花很多时间吵架跟生气，而且有的时候你会觉得你快要被气死了，因为对方会做很多你完全不能理解跟完全不可认同的事情，这就叫做互补嘛。好，比方我举一个例子好了，我们今天要假设我们今天要决定说接下来的年假我们要去哪里玩。好，可能一个个性比较快的人，我今天跟你讨论了之后，我下午就要订票了，我就要订饭店了。可是一个很慢的人，他可能会觉得所有的事情都应该要沉淀个7天甚至7个月才能够决定，所以他今年在讨论年假如何过，他想的是明年才要执行。你说这样的人个性有没有互补？非常互补，这就是我们在讲个性互补的第一条原则，速度上的互补，也就是冲动性上的互补。一个人做事很快，他可能会欠考虑，那另外一个人他找到一个伴侣来帮他慢下来，那相反的那个人太慢没有行动力，所以他找到这个冲动性强的人，这是真的是很完美的互补。但是你看他们在相处，他们会不会两个人坐在那边说，哇好好哦，你这么的慢可以帮我冷静下来，或者说另外一个人说，哇你好有行动力哦，你帮我做不到的事一下要做到。他可以想绝对不是这样嘛，他们一定每天都在憎恨对方，说世界上怎么有像你这样子迟钝然后犹豫不决没有行动力的人。可是另外一个人就想说，你为什么那么欠周详，你为什么那么鲁莽。所以他们一定是在会，其实会在很多的不要说恨意啦，但其实很多已经到了恨意的程度，应该说很多很不解不以为然的冲撞之下生活着。但是我们要了解这样子的状态，可如果你跟你的伴侣有很互补的个性哦，然后你又觉得很痛苦但是离不开，可以想想看，如果你回到自己人生的，应该说在心理学上其实是相信我们的内心有一个自我的最高主宰，比方在荣格心理学里面把它称为一个大的自我，它是一个内在本能的智慧，它其实会在潜意识里面驱动我们，在比方在找伴侣的时候，我们会受一种伴侣吸引哦，特别是什么样的伴侣呢？就是它具有我没有的功能，比方说我是一个很急性子的人，那我会受到很稳重的人吸引，而且这个吸引是会想跟他结婚的那种吸引。谈恋爱的时候不见得啦，如果我们不想要天长地久，我其实会想要找一个跟我一样，例如说跟我一样很快速很热情，或者说tempo 上面很合的人，那我们可能觉得谈恋爱会非常的愉快。可是当你想到人生长期要安顿的时候，我们常常潜意识本能上就会决定跟个性互补的人结婚。这是英国的婚姻治疗师也是精神分析师这个亨利·迪克斯他说的很有名的潜意识的伴侣互补理论。你可以看看我周围很多的人去检视之后都发现，原来他们之所以跟怨偶在一起这么久又爱又恨，就是因为他就是需要怨偶身上的这个功能。好，可是这个功能比方说我被养成一个个性急的人，其实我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再次出卖我妈，因为我妈认为这个我们小时候被骂什么狗牛款是很不好的，就是姑娘样，什么东西模模咕咕然后扭扭捏捏慢吞吞的，觉得这样很不好。那我们被养成这样子，什么事要果断快速思考然后快速做决定明快这样的个性，在这样被养成的过程当中，你就像我就被灌输了一个概念，是慢吞吞是不好的，是容易失败的，是讨人厌的。因此我对于慢吞吞本身有一种恐惧，我认为我要排除慢吞吞的元素，不然我就会被妈妈骂，会骂说我是个不好的小孩，不够好的小孩。好，问题是我今天遇到一个很稳重可以让我惊讶说，哇他可以把事情想得这么透彻的人，我受他吸引，我受他这个互补的性格吸引，这是在热恋期。可是热恋期一旦过去之后，我那种内心曾经被灌输的说慢吞吞好可恨的那种东西就会活化起来，然后热恋期过了之后，我看你那些跟我不一样的元素就是又爱又恨了，就是我会甚至我们常常会用小时候大人骂我们的话去骂对方，例如说
我可能会对一个慢条斯理的伴侣批评攻击，而不知不觉说出的是当年妈妈骂我们慢吞吞的时候的话。其实 很多人可能都有这样经验，所以我想透过伴侣跟我们不同的性格，我们需要做的是拾回自己缺失的那一部分，就是在成长过程当中被压抑掉、被排除掉的部分，然后让自己的性格可以趋向于比较完整。也就是说，你有时候可以快，有时候可以慢，然后慢慢的这样整合之后，你自己越来越完整，你就会发现你的伴侣越来越平衡。那你们之间不再是一个永远快，一个永远慢，可以比较交换。也就是我常说的，性格在关系里面不要有极化的现象或僵化的现象，这样子你自己跟伴侣在相处上都会觉得比较像是个全人，而不是被切割只有某一种性格的人，那么冲突也会变少。我觉得这才是长久的幸福之道。